红烧鲫鱼，这个是用咱家炖鱼酱炖的。今天这个灯有问题，一闪一闪的。
的肉碎。哎呀妈，抢到了。这是哈尔滨风味红肠，我觉得油炸的，是不是不是这样的？一样的，这不是一样的多呀？是吧？边掰一下，一掰，可多肉汁了。这个皮很脆的。这里边的肉真的很好吃，这个肠这边一摆摆着肉丝，随随便便一掰里边都能看得到肉眼可见的肉，肉眼可见的肉里边超多的肉，真的。